嘉丽姐姐，非常好，非常好，谢谢，非常好，非常好，太棒，今天表现超棒，支持我。今天我又来热刺主场看比赛了。但是我今天看的不是男足的比赛，看的是女足的比赛，主要呢是为了想看一下，中国力量唐佳丽小姐姐。今年七月，热刺官宣签下了中国26岁的女足国脚唐佳丽，而在之前热刺6-1大胜凯尔特人的热身赛中，她刚刚攻入首球，所以今天真的很期待她的表现。我又来到了美丽的热刺的新球场。我没有想到就是女足比赛也会有这么多人看呢。然后非常可惜唐佳丽她没有首发出场，但是我觉得今天的比赛她一定会上场的，让我们等一下她吧。这场比赛因为是女足嘛，所以我是抱着很轻松的心态来看的，反而享受到了一种特殊的乐趣。首先，女足比赛的门票超便宜，一场是7镑左右，而热刺男足比赛大概是10倍的价格。其次就是我能感觉到国外的足球氛围是真的好，这种好不是说就是全民狂热，而是真正的把足球融入到生活里。来看一场球赛就好像和看电影看话剧一样，是周末最平凡不过的生活。也就是说，足球并不是生活的全部，但足球构成了普通生活的一部分，这是我尤其羡慕的感觉。我不知道国内什么时候才能做到这个程度。而更令我吃惊的是，大部分家长都是带孩子来的，可爱的孩子们也许还不懂足球的技战术，但已经把足球刻进了 DNA， 他们有意识或者无意识地喊着口号，也许这一辈子他们都将为这支球队呐喊。我看这比赛就感觉回到了看校园足球的时代，就是热血轻松加上激情。半场40分钟左右，热刺先入一球，1-0领先。这个时候，全场观众也在欢呼，而且我能感受到这种欢呼的激情，并不亚于看男足比赛的时候欢呼的激情。现在半场结束了，热刺女足1-0领先伯明翰女足。然后呢，因为我一直都没有吃饭，所以我决定现在去买一点点，买一个热刺主场的大汉堡吃。我馋那个很久了，我已经拿到我的 cheeseburger 了。我觉得这个图文严重不符啊，感觉又交了我的智商税、美食税。而下半场开场没多久，我们的9号唐佳丽就替补登场了，这是她代表热刺女足的英超首秀，也是英超中国女足第一人。可以说当时的心情是真的非常的激动和骄傲，就是以前看球都是为别的国家的选手，为别的国家的国脚而欢呼，这一次是我们中国自己人。就我突然可以理解说当时为什么吴磊在西班牙人首秀的时候有那么多的中国球迷要去为他呐喊助威，就是一种特别的油然而生的民族骄傲感。我必须得承认，以前我没有怎么看过女足的比赛，所以从整体的观赛感受来说，女足的拼抢激烈程度肯定不如男足的精彩。但是我觉得唐佳丽的表现真的好优秀啊，她有2次射门机会差一点就进球了，而且她在场上非常的敢抢敢拼，就是我能感觉到她一点一点都不会觉得这是我的第一场比赛，我要保守着踢或者怎么样，她就是想完全的展现出自己的能力，我真的特别特别为她开心，希望她之后能发挥得更好。
当最后比赛结束的时候，我和坐在我这侧看台的中国小伙伴们集结了，然后我拿出了我的中国国旗在那狂挥舞，因为就是很想让唐佳丽小姐姐知道，就是我们都在支持她，然后挺开心的是她也朝我们走来了，还感谢了我们，我觉得她好可爱呀。过来吗过来吗过来吗，哎，她来了。Oh my god， 他上来了！啊，佳丽姐姐，非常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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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太棒，今天小哥超棒！那你们从哪里来的？我们就是在伦敦。我们是伦敦的。好，谢谢。我们可以合个影吗？袁校长。刚刚和佳丽姐姐合影了，她好好哦，好喜欢她，我希望她这个赛季继续加油，制霸北伦敦。北伦敦只有一个球王，那就是我们中国的唐佳丽，加油冲！Hello， 这是一个抽奖视频。大家还记不记得在看我的曼城和热刺的 vlog 的时候，我有说过，就是我要把这个旗子抽给两位留言的朋友，对不对？然后这个 vlog 已经发布快一周了，所以我决定今天把它抽掉。所谓的公开公正抽奖原则呢，就是我会点开我的那个 vlog 的视频的评论区，然后我就随手划了两个人，最好是热刺球迷，但如果不是的话也没有办法咯，然后就抽抽他们，把旗子给他们。 OK， 那我们就现在开始，我已经把评论区亮出来啦，然后我会从现在开始滑，开始，十、九、八、七、六、五、四、三、二、一，就他了。这是一个ID 叫CDX 的朋友，他说昨天在咪咕看的，画质真是一言难尽，还好孙哥进球，感觉值回票价三张券，哈哈哈哈。好，截一下他。然后第二位我继续滑咯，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好，就他。这个叫 Cowboy Champ 什么什么 Champlo 的朋友，然后他留言是刺迷狂喜，太好了，我抽中了一个热刺球迷，那就他们两个咯，让我们恭喜这两位中奖的朋友。